美国要扣台湾对顶关税，咱讲暂时是要扣20%哦。也毋过美国贸易代表格里尔暂时表示讲，目前宣布的各国关税应该是完全确定啊，唔通哦，佮小上会当佮愈加。也毋过咱国的副总谈判代表颜慧兴今仔是表示讲，会佮继续来争取愈加的关税。另外，针对在野党要求公开谈判的内容，咱的外交部是强调讲，具体谈判的内容应该爱送立法院的报告，一定会送。美国上新关税税率预定初7生效，目前美国宣布台湾对顶关税税率是20%，台湾当咧争取调降，也毋过美国贸易代表格里尔初三伫节目访谈提到，新宣布的关税当讲完全确定，外界无应该寄望这个税率会伫无偌久以上来调降。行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表示，台美继续谈判中，有望咧争取对台湾上有利的选择。就台湾来说，我们就是依据这个行政命令，向美国提出了我们想要继续跟他协商的这个要求。那美国也回应了我们，可以继续就这个议题来持续讨论。具体的一个内容敲定之后，那么应该要送立法院的，一定都会送立法院嘛。那边唔要求公开部分谈判内容，民众党更加提案邀请行政院长倒英台就台美关税谈判关照产业可能受到的冲击影响评估等，到立法院专案报告。毋过党团协商的时，调亚伫时间点过去讲话。这个礼拜5跟下个礼拜2，民进党党团是不赞成嘛？我没有说错吧？只要一旦谈定之后，我们可以第一时间1个小时内公布，1个小时内我们赶快朝会协商，然后来安排行政院团队来报告的时间，这没有问题。美国关税问题，那中央拍拼的谈判，地方政府更加烦恼冲击产业，包括台中分家在内的北管区首长召开区协2日平台线电会议，联合向中央提出包括动气、水电油、甲保护农业等15项解决方案。分散市场很重要，非美以外的市场哈，所以怎么透过这个海外的这个侨商、台商，那另外的外国政府的使节相关的这些经贸的公司等等。罗秀燕强调，美国关税压力会升等出口为主的产业，台中市府已经咧协助产业争取市场转向，也编了2500万预算，协助9大产业工会到海外参展抢单。公司新闻采访报道。